柳林风声是肯尼斯·格雷厄姆 Kenneth Graham 创作的一部经典儿童小说。虽然通常将其称为儿童小说，但更准确地说，它是一部自1908年首次出版以来就吸引了各个年龄段读者的文学作品。它持久的吸引力在于细腻的幽默、生动的自然描写，以及对友谊和家的真挚赞美。故事发生在一个安静的英国家河岸，阳光在缓慢流淌的水面上闪烁，笔直的柳树在微风中轻轻摇曳。在这里，拟人化的动物们住在温暖的洞穴、舒适的家和宏伟的庄园里，经历着许多冒险。这些冒险既揭示了人性的复杂，也畅谈自然的奇妙。肯尼斯·格雷厄姆的创作灵感来自于他为年幼的儿子阿利斯泰尔编纂的晚安故事。在创作这些故事时，他回忆起自己在英格兰乡村的童年时光，将个人的回忆与父爱的情感和梦想的心灵交织在一起。当你倾听这个故事的重述时，你可能会感受到那种亲密的语调，仿佛是温暖的声音，在鼓励着孩子们的想象力自由驰骋。100多年后，这种温暖和永恒的感觉依然保存完好，召唤我们放慢脚步，深吸一口新鲜草地和河水的气息，也许还能回想起一个更简单的时代。那么，让我们一起安顿下来，想象一下即将进入的这个世界。柳林风声的焦点是一条蜿蜒流淌的宁静河流，穿过一片田园风光，细长的芦苇在河边悄悄低语，野花在斑驳的阳光下轻轻点头。这一温柔的环境体现了小说与自然之间的紧密联系。这里是一个宁静的避风港，是一个安静的奇迹之源。人们可以在小船上漂流，忘却现代生活的匆忙。在河边的一间朴素小屋里，住着一只叫做老鼠 Rattle， 亲密朋友们常称它为 Ratty。老鼠是个彻底的水爱好者，乐于花费无数小时划着小船组织即兴野餐，或与路过的友好邻居聊天。他的生活围绕着河流的稳定流淌，尽管他不觉得有必要远离河岸，但他非常乐意向新来的朋友们介绍这条河的魅力。一个明媚的春日，老鼠遇见了一个意想不到的访客——鼹鼠 Mo， 一只害羞而温柔的生物，刚刚从地下的巢穴中浮出水面。鼹鼠刚在忙着春季大扫除，突然产生了一种难以抑制的冲动，渴望看到外面的世界。打扫和扫尘突然让他感到难以忍受，于是他决定爬到地面，寻求新鲜的空气、阳光，以及探索自己熟悉的隧道以外的世界。他的冒险之旅将他引向了河边，正是在那里，他遇见了老鼠。从这一刻起，深厚的友谊悄然绽放。鼹鼠瞪大了眼睛，充满好奇，渴望学习。而老鼠虽然深深扎根于自己的生活，但也充满热情地迎接了这个新朋友。在河边的小路上，格雷厄姆乐于分享他眼中世界的美丽。在格雷厄姆那温馨的乡村中，这些动物的体型和行为都显得十分真实，但它们却穿着小马甲，像人类一样彼此交谈。它们住在房子里，举行盛宴，展现出既可爱又真实的个性。这种舒适的矛盾正是故事的魔力所在。这些动物保留着它们自然栖息地的感觉，同时也反映了人类的希望、愚蠢与情感。没过多久，鼹鼠便体验到了与河鼠一起在小船上玩耍的宁静乐趣。他们一起准备了简单的午餐，有面包、火腿和柠檬水，轻轻漂浮在河上，让水流带他们去往任何地方。对鼹鼠来说，这一切都是新的和令人兴奋的。闪烁的水面，温暖的阳光，在辽阔的天空下无目的的漂浮的简单自由。鼹鼠心醉神迷，而通过他的眼睛，作为读者或听众的我们首次领略到了小说迷人的背景。在这里，没有匆忙的脚步，生活在悠闲的午后中淌过。这是培养友谊的完美环境。然而，故事中的所有角色都没那么冷静和满足。河鼠并非唯一的主角。风在柳梢吹给我们带来的乐趣之一是遇见蟾蜍先生。来自蟾蜍厅的他，性格巨大，豪宅和气场一样庞大。蟾蜍厅坐落在河边的一处温和的小山上，是一座宏伟的建筑，拥有宽大的窗户、郁郁葱葱的花园。声名显赫，
蟾蜍富有冲动，永远在追逐最新最刺激的潮流。无论是色彩鲜艳的房车、轰鸣的汽车，还是其他什么东西，蟾蜍都会毫无保留地投入到他的热情中，有时还会拖着那些不情愿的朋友们一路狂奔。他足够迷人，能够逃避许多麻烦，但他的冲动也会带来混乱，不仅对自己，对周围的所有人都造成影响。鼹鼠和河鼠不久便拜访了蟾蜍厅，鼹鼠被壮丽的气派所震撼。此时的蟾蜍正热衷于房车旅行，他装饰了一辆华丽的马车，并邀请鼹鼠和河鼠与他一起踏上乡村的史诗之旅。而河鼠对蟾蜍太了解了，虽感到有趣，却也心存警惕。他告诫鼹鼠，蟾蜍的热情来得快，去得也快。某天，他可能还在沉迷于房车，转眼间他就会因为别的事情抛弃一切。果然，在他们短暂的房车旅行中，一辆急速驶过的汽车惊吓到了他们的马，险些将他们撞下路。而蟾蜍并没有生气，反而完全被这台壮丽机器的声响与力量所迷住。在那个瞬间，他的房车梦瞬间破灭，转而对汽车产生了痴迷。这标志着蟾蜍越来越鲁莽的行为的开始。随着蟾蜍全身心投入到新的狂热中，鼹鼠开始想念这个地区的另一位居民獾，一个受人尊敬且带有一些神秘色彩的人物。在深邃的野树林中，生活着一只小鼹鼠。野树林是一个树木高耸、杂草丛生、狭窄小径蜿蜒进入黑暗的地方。尽管水鼠警告小鼹鼠说，新来者在这里可能会面临险境，但出于好奇，小鼹鼠决定某天独自进入野树林。不久之后，小鼹鼠就彻底迷了路。奇怪的声音在树枝间窸窣而动，形状在它的余光中闪过，黑暗像生物一样笼罩着它。恐惧紧紧抓住他的心。水鼠意识到他的朋友失踪了，于是出发去救他。经过一番波折，他们终于找到了獾的温暖、灯光通明的家。尽管獾并不太喜欢消遣或频繁拜访，但对于需要帮助的生物，其大门始终向他们敞开。小鼹鼠和水鼠在这里受到了热情的款待，有美味的食物和恢复体力的机会。獾在这些动物中是一位威严的父亲般的人物，智慧而严肃，显然是理性的声音。他听水鼠讲述了蟾蜍对汽车的狂热痴迷，立刻意识到其中的危险。他知道，蟾蜍的财富与他内心的不安结合在一起，只会引来麻烦。等天气好转后，獾、小鼹鼠和水鼠决定拜访蟾蜍，希望能劝说他。但蟾蜍却不愿倾听。他被发动机的轰鸣声、飞驰的快感以及随之而来的注意力所迷住。即使三位朋友几乎把蟾蜍看作是软禁，意图保护他，他也是假装服从，然后迅速逃脱。不久之后，蟾蜍的鲁莽驾驶让他陷入了真正的麻烦。他又把一辆汽车弄坏了，这次警察逮捕了他。在戏剧性的法庭场景中，蟾蜍因其罪行被定罪并被判入狱。这个他从未想象过的惩罚，让他从无忧无虑的生活中惊醒，将他扔进绝望与自怜的深渊。当蟾蜍在牢房中消沉时，小鼹鼠和水鼠又回到了他们舒适的河边生活。虽然他们的心情变得沉重，但没有了这个反复无常的朋友。獾始终警惕地观察着周围的局势，却相信蟾蜍必须学会为自己的行为承担后果。随着日子的流逝，蟾蜍的精神越来越低落，直到一线希望在监狱看守的女儿出现。这位善良的年轻女子对他产生了怜悯，她想办法为他安排逃狱，提供了伪装，一套洗衣女的服装。总喜欢戏剧化的蟾蜍抓住了这个机会，在一系列搞笑的情节中，他顺利逃出了监狱，开始了逃亡，躲避警察，从火车上跳下来，绝不让任何东西阻止他回到蟾蜍大厅。尽管如此，回家的路程并不平坦，他丢失了钱财，被别人骗了，甚至因为自己的虚荣心几次险些露馅。尽管如此，唯一支撑他向前的念头便是重新夺回他在蟾蜍大厅的旧生活。然而，蟾蜍并不知道另一个威胁已经悄然出现。在小说中，鼹鼠和黄鼠狼通常被描绘成阴险狡诈、惹麻烦的角色，
他们趁着图德的倒霉之际，强行占领了图德大厅，驱逐了所有依然忠于缺席主人者的人。等到图德终于回到附近时，他意识到他的祖宅已被不速之客侵占。这些客人穿梭于他的餐厅，在他最好的床上睡觉，丝毫没有离开的迹象。愤怒和震惊交织着，图德急忙逃离，以便重整旗鼓。不久之后，他与鼹鼠、河鼠和獾重新取得了联系，他们同样感到震惊。于是，他们一起制定了一个大胆的计划，通过一条秘密隧道潜入图德大厅。夜幕降临时，他们手握武器，主要是结实的树棍和自己的决心，悄悄溜了进去，偷袭正在狂欢宴会中的鼹鼠和黄鼠狼。随之而来的冲突虽短暂，但结果却是决定性的。入侵者被赶走，图德大厅重新回到了他正主人手中。经历过监禁的图德感到谦卑，与朋友们忠诚不渝的陪伴不禁让他感动，组织了一场盛大的宴会来庆祝他们的胜利。鼹鼠、河鼠和獾也出席了，既松了一口气，又满怀温情地看着图德试图有些笨拙地压制自己长长的自夸。如今的图德似乎拥有了一种历练所得的成熟，而他那反驳硬的个性依旧流露其中。毕竟图德永远是图德，而鼹鼠也不再是早期章节中那个单纯胆小的宅男。经过这一系列的经历，他发现了从未想过自己拥有的勇气，以及一种推动他走向曾经会让他逃跑的危险的对朋友的忠诚。河鼠的坚定忠诚得到了新的诠释，他依然是那位坚持的伙伴，平静的声音，但他眼中的视野也被打开，冒出了对河边以外新可能性的渴望。短暂的旅行欲望考验了他的决心，而獾，智慧的族长，坚信合作的信念得到了肯定。每个角色在经历后都有了些变化，安静坚定的 reaffirm 了这一小说的主题：成长与学习可以在生活的任何阶段发生。柳林风声持久的魅力之一是将轻松幽默的冒险与深层的反思交织在一起。家的概念是小说的核心，鼹鼠对自己温暖洞穴的向往，河鼠对河岸的依恋，图德对他宏伟庄园的眷恋，和獾对地下窝的向往。这些地方象征着舒适、安全与身份。离开家可能意味着危险，但也促进自我发现。鼹鼠发现外面的世界温暖而宽容，而图德则讽刺地失去了自由，几乎失去家园，才意识到他对这个家的珍视，返回这个熟悉的避风港，或许更加智慧或者更加感恩的回归，贯穿整个小说。这种循环的旅程与那些远行的人产生共鸣，使他们发现自己家中的温暖或许是最珍贵的宝藏。友谊形成了另一个重要主题，贯穿在书中的每一个角落。这个故事的支柱是，尽管有挫折、意见不合，或是对某些事物的愤怒，尤其是对于傻瓜蟾蜍来说，我们总能看到鼹鼠、鼠兄獾和蟾蜍始终站在一起。当较弱的纽带可能会崩溃时，他们的关系却依然牢固，这无疑证明了小说作者的观点：真正的友谊是经得起考验的。当蟾蜍自找麻烦，威胁到他自身的安全时，其他朋友毫不犹豫地站出来，宁愿冒着失去舒适的风险来帮助他。尽管他们会训斥或教训蟾蜍，但这一切都是出于关心。他们之间的深厚友谊，使得他们在最终夺回蟾蜍庄园时，成为了一支强有力的团队。这个故事要传达的信息很明确，在共同的逆境中，友谊会更加坚固，形成了一种超越琐屑争吵的家庭感。除了家和友谊，小说还温柔地探索了人与自然世界的关系。河流、野林、起伏的乡村，这些不仅仅是背景，他们以一种悄然的方式影响着动物们的情绪，指引着他们日常生活的节奏。格雷厄姆的写作常常关注大自然中的感官细节，沙沙作响的树叶，水面上闪烁的阳光，月光洒落的安静树林。这种对乡村的敬畏描绘，表明放慢脚步去欣赏自然环境能带来内心的宁静和视角的开阔。自从《柳林风声》首次出版以来，已经过去了几十年。它被改编成舞台剧、电影，甚至主题公园的景点。孩子们喜爱这些会说话的动物、温馨的窝巢和蟾蜍的滑稽行为。
成年人则通过怀旧的视角重新发现它，或在第一次阅读时惊喜于其中永恒的智慧。这些角色已成为文学民俗的一部分。蟾蜍的名字常常唤起华丽马甲和极速汽车的形象，而鼹鼠和鼠兄则代表了一种更为温和的生活愿景，那就是在河上划船的一个午后，便是快乐的顶峰。这个故事之所以让人喜爱，部分原因在于它能够将异想天开的情节与适度的反思结合在一起。即使是喜剧场景，蟾蜍欢快地在被盗的汽车中飞驰，也蕴藏着道德现实的潜流。行为是有后果的，但这些后果并不悲惨或惩罚，更多的是引导我们走向成长与和解的教训。在蟾蜍的故事中，监禁和公众的羞耻最终软化了他的傲慢，至少暂时如此，并让他更能珍惜周围的人。与此同时，那些性格较为温和的角色，鼹鼠和鼠兄，则揭示了简单的快乐和坚定的忠诚，可以同样让人感到兴奋，犹如狂野的冒险。如果我们要寻找一个最终的收获，那就是这本书温柔地强调了平衡。鼹鼠对地上奇妙事物的发现，与他对旧家园的怀念达到了平衡。鼠兄的安适生活在向海出发的可能性面前短暂动摇，但他最终选择留在自己心爱的河边。獾的独处方式在他对朋友的承诺中得到了缓和，而蟾蜍冲动的探索新奇的行为则被鼹鼠、鼠兄和獾的冷静影响所抵消，确保最终他能够找到一种和谐的生活方式。他并没有走得太远，以至于无法被召回。所有这些线索汇聚在一个结尾中，刚刚谦卑下来的蟾蜍与一直陪伴他的朋友们欢去。蟾蜍大厅被修复，敞开大门欢迎忠诚的邻居，而幼鼠和黄鼠狼则退回茂密的森林。这个信息充满希望和慰藉。无序可以被征服，错误可以被原谅，而友谊可以创造出一个既安全又生机勃勃的世界。肯尼斯·格雷厄姆在他平时的散文和温柔幽默中创作了一部超越时代的小说。几代读者在那缓缓流淌的河水，在獾的家中舒适的宁静，在鼹鼠的洞穴中温暖的田园，以及在蟾蜍大厅的宏伟走廊中，找到了慰藉。这是一个悄悄提醒我们去欣赏阳光在水面上的舞动，在柳树阴影下与新朋友分享三明治，并使心灵轻松的故事。就算在轰鸣的汽车威胁着和平的世界，最后风在柳树间提醒我们，生活是一次旅程，是小小的善举，是为了朋友敢于冒险未知的决心，还有那温暖的家，能在我们感到疲惫时迎接我们。在这些页中有一种超越时间的优雅，这种优雅低声对现代读者耳语，提醒他们去寻找那短暂的安静和友谊的瞬间。难怪每当人们需要温柔提醒什么才是最重要的时，总是会再回到鼹鼠、老鼠、獾和蟾蜍身边。那是友谊、感恩以及与大自然静谧奇迹的持久联系。感谢您陪伴我踏上这段风在柳树间的旅程，愿它激励您以鼹鼠的奇妙感去观察周围，像老鼠一样欣赏生活中的小乐趣，培养獾的深思熟虑的智慧，并当您需要一阵热情时，或许也能调动一些蟾蜍那无法抑制的精神。最重要的是，它提醒您，有时最深刻的冒险开始于如此简单的一步，走出您的门，沿着一条通向未知但又热情洋溢的地平线的道路前行。